佐藤的力量还是很猛啊。嗯，还是爆发力，手上的爆发力还有控制球这种能力还是很强的。嗯。17-12发球很有力，漂亮。18-12一个假动作的吊对角，19-13内维尔一个头顶吊对角滑板，内维尔已经拿到了局点，而且分数拉得很开，20-13。在控球的节奏还有能力上是明显高于对手。嗯。佐藤继续发挥他在后场的能力，而且在中局间歇回来过后呢，已经是反复看到佐藤在加速了，但是内维尔并没有给他太大的机会。15-20后场的很有威力哈，佐藤。嗯20好球，在反复拉吊的过程当中呢，佐藤还是为自己创造出再往前的机会。内瓦尔刚才上比较慢，被动的往前回球之后放了个往前的高球，被佐藤扑到。吹到了20-17，这不是一个很安全的分数了，可能内瓦尔要考虑一下。内瓦尔刚才精力有点分散了，就是几分领先太多，有时候运动员不自觉的把自己的精力精神放松了。对，刚才是7个局点，机会来了，杀球，好球。那么刚才这球拿到之后21-17，内瓦尔首先拿到第一局，可能会不会也是因为